古尔邦节是干什么的？古尔邦节又叫宰牲节、尔德节等，是全世界信仰伊斯兰教的穆斯林的共同节日。古尔邦节的时间定在伊斯兰教历的12月10日。我国穆斯林将古尔邦节又称忠孝节。过节前，家家户户都把房舍打扫得干干净净，忙着精致节日糕点。节日清晨，穆斯林要沐浴馨香，严整衣冠，到清真寺去参加会礼。古尔邦节的主要内容有举行会礼，穆斯林们聚集在大清真寺或公共场所，举行盛大的仪式和庆祝活动。宰牲，一般的穆斯林都在节日之前准备好到时要宰杀的牲口，牲口要求必须健康，分骆驼、牛、羊三种，根据家庭的经济情况来决定。宰杀后的肉要分成三份，分别留作自用，赠送亲友以及施舍给穷人。